你的夫来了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这个就是只有在胡志明市才有的奥黛美女摩托车岛哦。那等一下呢，他就是会载着我们，然后看遍那个胡志明市的景点啊。期待吗？很期待，非常期待。其实这也是我第一次体验呢，所以我们马上去体验看看吧。我们第一站到了，这是我的美女机车导游，叫做 Win， right？ Are you Win？ Yes. OK， so， 跟哪个讲？This is the post office， 好像是。哦，他也可以用英文呢。So post office 就是那个西贡邮政中心啦。那这个就是我们俗称的百年邮局哦，因为它建于1890年代，而且出自于埃菲尔之手哦。强尼是历史通的。那我们现在赶快进去吧 ，Let's go。很多人都会在这里买明信片，然后寄回去给自己国家的人哦，所以你就可以挑很多明信片在这里啦。The next box office. This place is bookstore. Ah, bookstore. Okay. Bookstore. Yeah, yeah.好，所以我们第一站呢是去百年邮局，第二个就是书街哦，非常的文艺气息的地方。他们就是会这样子一直带我们去走啊，去玩啊。第一次看到这么漂亮的导游呢 ，So shy, you are so beautiful. Yeah, thank you. 他牵我的手哎，他主动牵我的手哎，好害羞。有这服务吗？这我不知道哦，到时候你们自己体验看看吧。这个就是远近驰名的粉红教堂啦，就是大家网美一定要来打卡的景点哦。那今天呢，有美女导游就是陪伴，这样子心情更是有那种浪漫的感觉。Yeah. 这就是恋爱的感觉啦。哎 ，But I'm a little bit hungry and thirsty. Can you show me some food? Okay, I know some place to eat. Let's go.那这个就是今天我们的奥黛美女摩托车岛，哎，第一次体验呢，我觉得心情是蛮舒服的。你嘞？我觉得很温柔，很温柔，是不是？小姐姐们就是还会跟你讲到处哪里好玩，那最后带我们吃的这样，然后一路上也是开开心心的这样。那其实这整趟呢是差不多3个小时，那它就是有自己的那个 app 或者是网站，然后你可以上去叫这种服务这样子哦。所以呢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呢，就自己来体验看看吧。